今天我教大家做灯影鸵鸟丝。我只听过这个灯影牛肉丝，还真不知道这个灯影鸵鸟丝嘞。我上哪给你弄鸵鸟铁鱼主要是？鸵鸟给弄过来了哈。这鸵鸟都是个好东西，你不要把我做浪费了。啊？要不这大菜就给你弄，毕竟就好长时间没弄大菜了。都等你这句话了呀！你这次做的要不好吃，你下回都别做了。我咋感觉我上当了呢？现在俩外人啊，都瞧不上我的厨艺了。我也瞧不上。每天上当，我一头要得歇你啊！今天我必须攒住劲，教大家做灯影鸵鸟丝。把这个鸵鸟腿的皮都给打掉哈，咱把鸵鸟腿的肉给它卸掉啊！看鸵鸟腿的肉跟俏皮，跟牛肉一样。肉处理好之后，辣椒给它切成小丝儿。这辣椒丝弄着都费劲，咱直接是蒸的不好了吗？灯牛肉丝你吃过吗？没有。这个灯影牛肉丝一定要跟这个辣椒丝是一样的细，这一炸香得很。咱不是做鸵鸟丝吗？跟牛肉丝有啥关系？做法都是一样的，你个伙夫你操那些心呢啊！干活，所有食材都准备好了，接下来直接上面给我开始弄。拍上锅！你这肉不是不劈了吗？我拿俩炖汤了。你想啥嘞？那是我留的私货，鸵鸟肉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料油。价格我的会员要掉了，你得叫我等呀！你天天接来接去的麻不麻烦？你不往自己开一个吗？那一年会员不是好几百，我哪有那条件开？你还不知道吗？现在官方10周年送福利，评论区比点价就能拿下1整年的想看啥就看啥。还有这好事，我自己都不舍得开，现在还有机会吗？当然可以啊！活动刚上线，趁现在知道的人少，概率更高。大家想要了，赶紧点我评论区指定链接，人人都有机会抢到。那我试试。这是有了吗？这么简单，都不用涨价分享。过年在家无聊想追剧的家人们，评论区看看，无门槛参与，每个账号都有一次机会。能看到链接，说明活动还在，赶紧叫上家人朋友一起去评论区试试。肉煮熟了，捞出来，进行下一步。然后给它撕成丝儿啊，丝儿这样的丝儿。牛肉上鸵鸟丝，炸干捞熟。咱把辣椒丝给炸一样啊，辣椒煸干下鸵鸟丝，花椒面、孜然面、辣椒面往里倒啊，加入白糖，大量的孜然，大大的芝麻，翻。看来他的耐心一点都没有，回家了啊！打包好给他送回去。这份最起码得40块钱，一共弄16盒啊。这盒给大包小包啊，这盒给俺姐夫啊，剩下的我给胖让他送给人。弄了，我搁这都没有事啊。咱的灯影鸵鸟丝都弄好了，赶紧尝尝。刚才锅里边我都想迷糊了，都弄啥呀？那大包装可以养我猪吗？啥？这家都过瘾着呢。你说胖吃不胖是假的，你看俺那假的一点你看。我的头嘞！慢慢的。说实话，俺那嘴啊，到嘴里边，酥香的，嘎嘣脆，酥的。这东西你都给俺学吧，一学又不是好吃的很。你没事，我拿牛肉试试啊，毕竟鸵鸟腿不好。